大家好，我是江启慧医师诊所的林延华医师。今天要为大家做的卫教题目是感冒。相信大家对感冒都不陌生，因为大部分的人这一辈子其实都得过感冒。而什么叫做感冒呢？我们看这张投影片，感冒一般来说指的是上呼吸道的感染。所谓上呼吸道，指的就是鼻腔、口腔跟咽的位置。因此，如果一些下呼吸道的感染，比如说支气管炎或者是肺炎，就不属于感冒的范畴。而感冒有哪些症状呢？其实大家都知道，像是一些喉咙痛啊、鼻塞啊、头痛啊，或者是流鼻涕、沙哑、咳嗽，这些都是感冒的症状。但是除了这个些之外，还有一些消化道的症状，比如说有人会觉得味觉变差，食欲变得比较不好，甚至有人比较严重的会有一些发烧、全身酸痛的现象。至于感冒，其实我们还把它分成两大类。第一类就是一般感冒，所谓一般感冒指的就是像一些腺病毒、鼻病毒啊、冠状病毒这些的感染。而第二类就是流行性感冒，就是我们常提到的流感，主要有 A、B、C 三种型。而流感跟一般感冒的病毒，我们从这个图表大概可以了解。首先流感它主要引发的可能是全身性的一些问题，它可能是酸痛啊，或者一些少量的咳嗽。可是，一般的感冒咳嗽可能会比较明显。至于发烧的部分，流感大部分会比较严重，它可能会持续3到4天，整个病程也可能持续1到2周。所以基本上，我们这个图表大概可以跟你说，流感的症状会趋向比较严重，可是一般的感冒可能会比较轻微。接下来要讲的就是说感冒的传染跟治疗的部分。首先，感冒是怎么传染的？我们从这个图可以知道，它主要有2种传染的途径。第一种就是飞沫的传染，而第二种就是接触的传染。所谓飞沫的传染，就主要是病人咳出来，比如说咳嗽，有些飞沫飘散在空气当中，吸入了这个造成的感染，称之为飞沫传染。而这些飞沫如果附着在物体上，经由碰触再传染的，我们称之为接触的传染。所以，如何预防感冒，基本上就是针对这个2个传染途径来做处理。第一个当然就是戴口罩，不管是病人或者是说我们在流感季节进出公共场所啊，这时候都建议戴口罩。第二个就是勤洗手，勤洗手也可以避免一些接触的传染。至于感冒的治疗，其实我们都是针对它的症状来做处理，比如说有喉咙痛啊、沙哑或者是头痛这些现象，我们可能会给予一些消炎止痛的药物。如果说有一些流鼻涕啊、鼻塞或者是咳嗽，我们可以给一些抗组织胺或者一些止咳的药物，效果都很好。至于是不是每个感冒都要使用抗生素，其实经由刚刚的介绍，我们可以知道，大部分的感冒是病毒所造成的，所以抗生素其实在这个时候是没有它的角色的，因此不是每个感冒都需要抗生素。至于使用抗生素的时机，其实这边就有提到一种，主要是可能针对它的喉咙发炎，怀疑是一些链球菌的感染，我们会为了预防它未来可能发展成一些风湿性心脏病啊等等，这时候会需要用到抗生素。因此，医生会针对你的症状做判断，如果需要抗生素的时候，其实还是会给予抗生素的。至于克流感药物使用的时机，其实我们会知道，大部分的时候我们自己都会以自身的免疫力去克服这些病毒，因此克流感不是每个人都需要的，它主要针对一些流感重症或者一些免疫力比较差的人才是需要使用这个克流感的药物。另外讲到流感的预防，其实我们政府有提供免费的流感疫苗，主要是在每年的10月的时候会给予老人、小孩或者一些特殊族群，比如说医护人员或者一些会接触禽鸟类的这些人员施打，其实是非常建议的。另外现在也有提供一些像是4价的疫苗，这些主要是属于自费的部分，但是对于流感的预防效果是非常好的。再来就是说到我们如何去治疗一个感冒，就是基本上一个感冒的病人进诊间，医生都会先进行问诊，主要是知道你的症状。再来最重要的一步就是他要排除一些可能的细菌感染，因为刚刚提到，如果是细菌感染，其实我们是有抗生素可以使用的，可是如果是病毒的感染，基本上是靠我们的免疫力去克服的。经过问诊之后，如果说有一些特
殊体质的病人，比如说过敏性的鼻炎或者一些气喘啊、咳嗽啊这些的病人，基本上我们是可以给予症状治疗的药物的。再来就是强调回诊的重要，主要是有一些人吃了药之后有过敏，或者有一些人虽然吃了药，但是过了几天症状变得更加严重，或者是发烧不退，其实这时候就应该要回诊。所以大部分的医生对于感冒几乎都是开比较短期的药，主要是希望知道你的病程的发展到底是往好的或者是往坏的，及时做药物的调整是非常重要的。最后就是提到几个常见感冒的误解，给大家一些正确的观念。第一个就是着凉是不是会引起感冒？有很多老一辈的人会认为说吹到冷的风，或者是比如说遇到雨水啊等等会引起感冒。其实就目前的医学来说，这是没有证据的。主要是有一些人，比如说他会住在高山上，或者一些冰天雪地的人，他也没有天天感冒，所以冷风基本上跟感冒是没有画上直接等号的。而我们知道说，感冒的传染主要取决于这三个：第一个病毒，第二个抵抗力，第三个传播途径。要这三个都成立，才会得到感冒。另外一个观念就是，感冒的时候是不是可以吃冰冷的食物？基本上这边给大家的建议是说，不要吃大量冰冷的食物。可是针对一些特殊的族群，比如说咽喉发炎的这些病人，他吃比较热的食物可能会比较不舒服，可是吃冰冷的食物，反而会觉得比较舒服。这时候我们为了鼓励他热量的摄取，其实会建议他可以摄取适度的冰冷的食物。可是针对一些像气喘啊，或者是发烧的病人，其实我们是不建议吃冰冷食物的。至于感冒时候的饮食建议，基本上只要是能吃的都是可以的，并不会针对说什么食物不能吃，或者是说一定要吃的比较清淡。但是有一些肠胃道症状的人会建议以清淡为主，但是热量的补充也是很重要，像是浓汤啊，或者这些肉松等等，可以增加热量的摄取，加强你的抵抗力。另外还有一些高品质的蛋白质也是有帮助的。至于维他命 C， 有人认为说感冒时补充维他命 C 是有帮助的，但是目前的医学上仍是未定的，所以感冒的时候是不是一定要吃维他命 C？ 基本上我们并没有特别的建议。但是如果说像一些柳橙汁啊等等，其实它是酸性的，会刺激你的食欲，我们反而会建议你可以适度的摄取。另外说到电解质液，基本上大部分感冒的病人都没有脱水的问题，所以不需要规则的补充电解质液。最后祝大家身体健康，也希望大家能够因为这一个卫教远离这些感冒，谢谢。